娘亲是爹从勾栏买的，常赏给属下们玩。我8岁那年春日，他终于被折磨得不成人形，奄奄一息。花花，找机会逃出去，进京找陛下，他是你舅舅。我没将他的话当一回事儿，而是努力给他把破碎的衣裙穿回去。他一向是个体面人。娘，别说胡话了，花花马上去找大夫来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娘到底是死了，我好不容易给她穿好衣裳，她偏要我带她到院子里的桃花树下。她说9年前曾和人约好，在京城南郊的桃花树下见面，她失约了。可咱们在扬州啊，这里的桃花树和京城南郊的桃花树能一样吗？娘亲红着眼，不语。我看着难过极了，只能卯足力气将她从屋里背出来。可我到底才8岁，实在扛不动她，没走几步便摔倒在院子里的草地上。娘倒在落英缤纷里，绝美的五官比那桃花更艳。我从泥泞中爬起来，再去抱她时，她已没了呼吸。娘，我将娘安葬在桃花树下，没有通知爹，因为怕他把娘挖出来扔乱葬岗去。我喜欢和娘挨在一起，所以我白日守着桃花树，夜里就盖着娘亲给我做的小被子，睡在桃花树下。没有人给我送食物，没有奴婢记起这个角落的小院子里还有一个不受待见的寄生子。我也没去找东西吃。娘亲死了，我活着也没什么意思。对于一个8岁的孩子而言，娘亲是整个世界。2日后，我饿得没力气了，但我很开心，我很快就能去见娘了。我有想过拿刀子划脖子，可我怕娘亲见到我那鬼样子会心疼，所以打算把自己饿死，应该会死得好看点。这2日，我陆陆续续从屋里将娘亲的衣物搬到桃花树下，堆在一起，打算烧给她。她每日都要洗很多次澡的，一件衣服肯定不够。在梳妆柜里找火石时，我看到一个小匣子，是紫檀木的，边角被抹撒得发亮，一看就陪了娘许多年。打开时，里面没金银，只有一只断了的桃花钗，还有半块雪白的帕子。帕子上绣着一株桃花，针脚细密，像娘从前给我梳头时那样温柔。最底下压着张泛黄的小纸片，密密麻麻的写满了蝇头小楷。我不认多少字，只认得上头写了京城，写了桃花树下见，写了比鸟，还有阿蛮亲戚。阿蛮是娘的小名，爹总骂他贱婢妇，从不用这个唤他。风从桃树叶间漏下来，簌簌响。我把纸贴在胸口，想着娘亲临死前说的那些话。进宫找陛下，那时只当娘在说胡话。可若她说的是真的呢？我抬头，虚弱地看着院子里的这棵桃花树，忽然间没那么想死了。欺辱娘的人全都没死，我凭什么就这样死了？如果陛下真的是我舅舅，那这座扬州知府的府邸里没有一个人该活。想到这个，我忽然间有些兴奋，就偷偷在后院凿了个洞，爬了出去。见到陛下时已是8年后，那时江南水军刚打赢倭寇，并尾随倭寇回倭岛，灭了他们的王。水军回国时被高句丽偷袭，主将赵云亭一怒之下把高句丽一起收拾了。这一战轰动朝野，陛下让皇后在御花园摆下庆功宴，召见江南水军主力。而我恰是赵云亭身边的军师，花满天。陛下瞧见我的脸时骤然一惊，不只是陛下，满朝文武盯着我的脸都是一愣。我看着陛下的脸，心里也是一咯噔。陛下身边的太子殿下一黑了脸，因为我和陛下几乎共用一张脸。这一刻我才知道娘可能真的没有骗我，原来外甥4就是真的，且我是女扮男装与陛下站在一起，俨然如父子一般。只是如此一来，满朝文武包括陛下和太子殿下都误会极深。陛下心虚地转了转眼珠子，偷偷斜了眼身旁面色冷沉的皇后娘娘，轻咳了一声：“花满天，你娘？”咳。陛下的问话被皇后娘娘的咳嗽声打断，她的目光像淬了冰，直直落在我脸上。陛下，花军师小小年纪就立此功劳，前途不可限量。
万万不可埋没了如此大才，如今西北边境吃紧。我微微挑眉，皇后这是误会我是陛下的桃花债种，想把我流放？那可不成，我好不容易才进了京。刚想解释，陛下便冷冷瞪了皇后一眼。皇后，后宫不得干政。皇后面色一僵，恼恨地别过脸去，但到底是垂下脸服软，是臣妾逾越了。陛下叹了口气，到底是略过我，转而和主将赵云亭聊起这次海陆战的过程。赵云亭年仅20，五官清秀，但皮肤黝黑，一身腱子肉，典型的海边渔民模样。他所带的水军其实只是江南水师中最受诟病的一支。说难听点，江南水师中最不中用、最爱闹事的都被踢出来，归在他手底下。原本他的任务就是领着这群人好好操练，不闹事就可以了。直到他们救下差点被倭寇一刀劈死的我。赵云亭说到兴奋处，骄傲地把我推到陛下面前。前几年沿海地区低雨未落，又逢倭寇猖獗，眼看着百姓要一子而食，这小子非说要去海上捕黄鱼，低价卖给百姓。我们还笑他，黄鱼哪有那么好捕？哪里想他在船沿上敲着歌，船边海面就涌来大量的黄鱼。哎呦喂！酒过3巡，赵云亭已被百官灌得晕乎乎了，什么话都敢往外说。陛下，花满天这脑子也不知道是怎么长的，刚救起来时傻子一个，被倭寇吓得都尿裤子。领回军中后，他看到老军师讲书，竟就走不动道了。嘿，青出于蓝而胜于蓝，越长越歪，那满脑子都是毒计，估计心也黑。陛下，我病了，天天都梦到他和我一起睡，一定是被他算计了。您要为我做主，呜呜！陛下，您能可怜可怜我，给我们赐婚吗？陛下，我赐婚是不可能赐婚的。陛下虽然喝了点小酒，倒还没醉，只是看着赵云亭的眼神满是嫌弃，甚至有一点点刀。也是，我这张脸怎么看都和皇家脱不开关系，眼下又是女扮男装。赵云亭此时的表现怎么看都是个断袖，多少有点打皇家的脸。宴席散后，陛下本来想单独留我一想跟他坦白身份，可皇后娘娘却忽然呕血晕厥，陛下和太子都吓坏了，只能先放我回去。陛下抱起昏厥的皇后，匆匆赶去未央宫，随行御医禀报陛下。皇后娘娘怕是气急攻心，引发了就急。太子殿下从我身边路过，冷冷扫了我一眼，那目光冰冷锋利，像是要把我刺穿一般。世上有路千千条，你非要往死路走。母后今日若有个3长2短，姑绝不会放过你。我急忙追上去，奈何他脚步太急，我追了许久，才在御花园一个僻静的小道里堵住他。太子殿下，事情并不是您和皇后娘娘想的那样，我娘说我应该喊陛下舅舅。舅舅！太子脚步一顿，目光却比之前更阴冷了些。我大庸国只有一位长公主，近日正在行宫休养，她膝下一子一女，同姑一道长大，更没听说姑母还有你这样大一个女儿。除非……他眯了眯眼，瞧着我的目光满是戏谑。除非你娘是……太子冷笑了一声，平退左右，凑到我耳边轻声说：除非你娘是16年前因为行事下作，毒害姐姐和亲弟，被陛下贬为庶人的独孤蛮。独孤蛮？我猛地一愣。娘亲说他叫阿蛮。太子口中的人是他吗？太子见我表情凝滞，把手搭在我的肩膀上，轻轻拍了拍。父皇尤其厌恶独孤蛮，你好自为之。说完，他便冷哼一声，朝着未央宫快速走了。我站在原地，目送太子离去。御花园里的风轻轻吹在我脸上，明明是夏日的暖风，却叫我心头冰冷。行事下作，毒害姐姐和亲弟，被贬为庶人的独孤蛮，毒害亲弟，岂不是毒的正是陛下？若真如此，难怪会被贬为庶人。可娘亲明明是这世间最温柔的女子，即便身处狼窝，受尽苦楚，也会温柔地给我做小衣裳，还教我读书写字，把饭菜里没有馊的部分先喂给我，一有空就给我讲天马行空的故事。那样的娘亲怎么会是行为下作，会毒害手足之人？我不信。
花花，原来你在这里，我找你找得好苦啊。醉得稀里糊涂的赵云婷从假山后爬出来，八爪鱼似的死死扒拉着我，怎么推都推不开。花花，你好香，你要是女子该有多好。唉，在江南时，这家伙明明千杯不醉的，怎么到了京城就醉成这样了？难道是京城的酒水格外不同？我喝着也差不多啊。我叹了口气，认命地扶着他出了宫门，坐马车回客栈。马车轱辘碾过青石板路，发出规律的颠簸声。赵云婷像条无骨的蛇，脑袋在我肩上蹭来蹭去，嘴里还嘟囔着胡话，酒气混着夏日夜风的燥热扑面而来。我捏了捏眉心，尽量逼自己不去在意它，叹了口气，掀开窗帘一角。马车外宫墙巍峨，琉璃瓦在月光下泛着冷光，像一头沉默蛰伏的巨兽。8年前从扬州知府府邸的狗洞爬出来时，我想要徒步入京，想让舅舅替娘亲报仇，却遇上倭寇洗劫道上村民，自己也差点被杀。若非遇上赵云婷，我根本没有机会像今日这般站在陛下面前。花花，你说陛下会不会真赐婚？赵云婷忽然抬起头，眼睛半睁半闭，脸颊泛着不正常的潮红。其实做兄弟也挺好，就是夜里总梦见你穿女装。我屈起手指，在他脑门上狠狠敲了一下。闭嘴，睡你的。他吃痛，却反而往我怀里缩了缩，像只讨打的大型犬。我无语，这还是那个在海上叱咤风云，让海盗和倭寇闻之丧胆的赵阎王吗？以后京城的酒可不能再让他碰了。回到客栈，把赵云婷交给亲兵后，我才回了自己房间。因是6月，天气燥热，一进屋便有一股闷热的气息扑面而来。我开窗透气，可打开窗户的一刹那，窗外寂静的夜空之中忽然响起嗖的一声，紧接着一支利箭堵地射在窗棂上，箭头上扎着一张纸条。我心头一紧，扯下纸条，拆开后，箭上面只写了一个字逃。逃！我费尽多少心机，立下偌大战功，终于能光明正大地站在陛下面前。为什么要逃？想着娘亲临死前被多人折辱的场面，拽着纸条的手紧了又紧。堂堂一国公主，就算被贬为庶人，也不该是这个下场和结局。娘，花花一定会让那些人血债血偿。次日，陛下在早朝时又召见了赵云婷，封他为镇海大将军，跟随他的一些将领也都相继升了官，唯有我，陛下只字未提。赵云婷和几名将领回来，一直不见我的身影，问了亲兵才知道，我自昨夜进屋后就再也没有出来。赵云婷站在我的门前，摸了摸下巴。花花不会是被我昨夜表明心意吓到了吧？副将几名瞥了他一眼。昨夜俺虽没去庆功宴，但你醉酒后的模样，你们回来时俺可是看得清清楚楚，跟八爪鱼似的，扒着花花不放，一直嫌弃人家怎么不是女的，害你断袖。俺要是花花，弄死你的心都有了。赵云婷尴尬地挠了挠头，谁让花花长得眉清目秀的，咱们长时间在海上，见个活人都难。我日日对着他，哪曾想就看到心里去了。几名翻了个白眼。花花跟我们一起这么久，你平时的眼神那么昭然若揭，你对他什么心思，他早就知道了，倒不至于被你吓到。只是这一战能赢，花花功不可没，陛下却未有任何赏赐，俺猜花花是难过了。赵云婷闻言点头，面色沉重。军心难测，你先去忙，我找花花聊聊。几名走后，赵云婷敲响了我的房门。花花，我就是一浑人，昨晚那些话你别放在心上，咱们永远是最好的兄弟。我半靠在床靠上，目光掠过躺了满地的黑衣刺客，斜了眼房门，有气无力地叹息了一声。门没锁，嘎吱，门被推开，赵云婷一眼就瞧见屋里地上横七竖八躺着10几个黑衣人，当即面色一黑，大步朝我走来。哪受伤了？怎么昨夜不叫人帮忙？我摇摇头，一脸郁气。没受伤，就是困。昨夜这些人不是一起来的，半个时辰来一波，总共6波，搅得我一晚上没睡。赵云婷上上下下打量了我一遍，发现我确实没有外伤，才松了一口气。随后，
沉着脸对黑衣人一一搜身，整个过程面容冰冷肃穆，全无之前吊儿郎当的模样。躯体无特征，也未佩戴配饰，但衣服布料不同。槽牙里藏着毒丸，有几人是咬毒自尽，让你没机会留活口。他们应该都是死士，只是背后主人不是同一个。他抬眼看着我，眸中满是调侃。刚入京就遇到这种级别的刺杀，看来你的身份可不是什么无父无母的孤儿啊。当年他们救下我时，我为了留在军中混口饭吃，骗他说自己无父无母，身世凄惨。我苦笑，没办法，怕你把我扔了。当时的我饿了3日，又差点被倭寇砍死，已经体会到了江湖的险恶，只想找个地方混口饭吃，保住小命再说。他嗤笑，人家救命之恩都是以身相许的，你倒好，死皮赖脸的留下来，让我养你。随后摸了摸鼻子，其实现在以身相许也不算太迟。我没好气地瞪了他一眼，美的你，遇到刺杀肯定是要报官的，不然这满屋子的黑衣死士尸体我也处理不了，总不能等着他们发臭。报官后，京兆尹很快就带着几名衙役赶过来，和他一起来的还有一位姓杨的公公。京兆尹让人搬走尸首，询问了我几句有无受伤，是如何拿住刺客的。得知我夜里在屋子里燃迷香，愣了一瞬。花军师为何平白无故在屋里燃迷香？是料定昨晚有刺客？我淡淡斜了他一眼，防范于未然罢了。京兆尹点头，眸光一闪，未作多言，匆匆走了。那位杨公公却是看着我，轻笑了一声，指了指客栈门前的一顶青衣小轿。花军师，陛下让老奴请你去御书房一叙。我被带进御书房时，陛下正在批改奏折。太子口中那位在行宫休养的长公主独孤月，此时正坐在他身旁，温柔的研墨。两人明明是姐弟，五官却没有半点相似之处。陛下对长公主似乎格外的亲近和宠信，奏折上许多问题都会与之一一探讨。长公主也不避讳，各种见解十分独到，只是偶有目光凉凉地掠过我，似乎在打量我。陛下看到我来了，但并没有见我的意思。杨公公只能让我在门外跪候着。这一候就是1个时辰，直到太阳落山，天边挂满了红霞，陛下才放下手里的御笔，缓缓伸了一个懒腰，和长公主一起慢悠悠地起身，走出御书房。两人相携走出，倒不像一对姐弟，反而更像一对老夫妻，有说有笑，亲密无间。待陛下瞧见静静立在门边的我时，他微微一愣，好似突然想起一般。哎呀，把你给忘了，都这个点了，你先回吧。我看着陛下威严中带着疲惫的表情，终究是没忍住，抿了抿嘴。陛下，我娘说她叫。陛下却是眉头一紧，立刻打断我。你娘不过是朕微服私访下江南时遇见的一名舞姬，你既然有皇家血统，又立下如此大功，朕自然不会亏待你，你先回去候着吧。不是，我反驳道。陛下却忽然冷了脸。皇家威严不得有污，休要再提你娘。但朕不会亏待皇家血脉，更不会亏待有功之人。这孩子长得倒是像极了陛下年轻的时候，不过眉宇之间更像那个忘恩负义的贱子，那种人想起来就闹心。陛下也跟着冷哼了一声，提他做什么？平白坏了心情。随后牵起长公主的手，轻笑，走，朕带皇姐去南湖婉月楼，听说那里新出了一道菜品，很是可口。朕的皇姐可是一个地地道道的小吃货呢。长公主娇柔一笑，暧昧地点了点陛下的鼻头。还是你了解我。说完，她扭着腰坐上软轿，摆出一个风情万种的姿势，和穿着便衣的陛下一起出了宫，独留我在御书房门口呆滞。所以今日陛下召我入宫，就是让我在御书房门口看他和长公主结有地宫。无语之际，未央宫那边来了个宫女，说是皇后召见我。想到皇后娘娘对我误会颇深，昨儿都差点把自己气死了。也不知昨夜太子殿下可有跟他解释，正好今日再亲自解释一番，可不能让他觉得我要跟太子抢皇位。我甚至怀疑过昨儿那些刺客都跟他脱不开关系。
这般想着，便跟着宫女去了。不想这宫女竟带着我越走越偏，去的根本不是未央宫的路。我偷偷在袖子里藏了一包迷药，警惕地问：“这不是去未央宫的路吧？”以为宫女会否认，却不想她点了点头，指着不远处一座破败的宫殿。皇后娘娘说：“这座宫殿，花军师一定会想进去看看的。”我心头猛地一跳，这座宫殿看起来已经荒废了，以前是谁住的？宫女静静地看着我：“是阿瞒公主。”说完，她向我鞠了一躬，便退走了。临走前，轻声说了一句：“娘娘让奴婢转告您，陛下从未下过江南。花军师既然能当军师，自是聪明人，定然能明白陛下的良苦用心。”一瞬间，我只觉得浑身冰冷。良苦用心？什么良苦用心？难道陛下早就知晓我是娘亲的孩子，也知道娘亲的遭遇，就因为皇家威严不得有污，所以被玷污的娘亲不配被提及，甚至宁愿说我是舞姬之女？所以，若非我有一张与陛下有9分相似的脸，还有偌大战功，陛下是不是都不愿认我？我看着那座破败的宫殿，心底一阵苦涩。宫殿里点着灯，一位头发苍白的老嬷嬷正坐在灯下缝着一件衣裳，那密密的针脚与娘亲给我做衣服时的手法一模一样。我忍不住想起，娘亲总跟我说姚嬷嬷做的衣裳最好看，姚嬷嬷做的馄饨最好吃。你是姚嬷嬷？老嬷嬷听到声音后猛地一愣，紧接着抓着针线的手便抖得不成样子。公主！她猛地转过头来盯着我，看了许久之后，又难过地摇了摇头。不对，你不是公主，你不是我的小阿瞒。我的小阿瞒被那个鸠占鹊巢的假公主害了，呜呜，嬷嬷没用，嬷嬷护不住阿瞒，嬷嬷没用。可她哭着哭着，又嘿嘿地笑起来，双眼猩红。不对，阿瞒是我害的，是我害了阿瞒，假公主是我生的，襁褓是我换的，嘿嘿。没有人知道，没有人知道，嘿嘿嘿，我都让她不要出冷宫了，她偏要出去，出去就会被认出来。嘿嘿嘿，还好我的月月聪明，早早抓住了陛下的心，嘿嘿。什么意思？我听着他的风言风语，额头突突的跳，刚想冲上去一把抓住他的领子，只听笃的一声，一支长箭射入了他的心口。紧接着一阵箭雨朝我射来，我慌乱躲避，寻了几个空处，朝箭雨射来的方向掠去。可那人早已拿着弓箭撤走了。待我回到宫殿，姚嬷嬷也不见了，地上一滴血迹都没有，刚刚那些箭也都消失不见了。若非烛台上已经熄灭的蜡烛还是热的，我都差点以为刚才发生的一切只是一场梦。宫殿破旧的厉害，结满了蛛网，根本不像有人居住的模样。我用火折子重新点燃蜡烛，端着蜡烛里里外外转了一圈，发现这个宫殿也就是一个空壳子，家具早被搬空，连门窗上的纱都被扯走了。我从宫殿出来，回到出宫甬道上时，刚刚引我去宫殿的宫女忽然从假山里绕出来，恭敬地给我行礼。娘娘让奴婢转告您，她永远站在您这边，不管您以后想做什么。我玩味地看了她一眼，不做多言，转身离去。半个月后，扬州知府杨正因通敌卖国证据确凿，被满门抄斩。世人永远不会知道，曾经有一名公主在这座府邸里香消玉殒，更不会知道杨正还有一个女儿叫杨花。之所以叫这个名，是因为杨正认为风尘女的女儿必然也是水性杨花之辈，娘却另外给我取了个名字叫花满天。随着扬州知府的落幕，陛下给我的封赏也跟着到了。因着皇家血脉和战功，我被封为镇海王，封地琉球岛外加东瀛列岛。整篇圣旨没有一个字提及我娘亲。赵云亭拉着将士们在京城最好的酒楼给我庆祝。酒过3巡，我明明大仇已报，还封了王，却是怎么也笑不出来。几名忍不住问我：“花花，你都一步登天了，怎么还一副心事重重的模样？”我没有回答他，只是一杯一杯的灌酒。赵云亭盯着我看了许久，没有说话。最后实在看不下去，扯走了我的酒壶，握住我端酒杯的手：“别喝了，有心事就说出来，都是兄弟，
没有人会笑你。我却轻轻推开他的手。赵云亭，你该回江南了，我们道不同不相为谋。你回江南后娶个美娇妻，安安生生的过后半辈子吧。赵云亭愣了愣，眼里似乎有什么东西在那一瞬间碎了。你什么意思？老子好心好意的安慰你。可终究他只是苦笑了一声。你知不知道，其实那晚我并没有喝醉，我只是想借醉酒向我表明心意，看看我是不是很反感。我静静地看着他，我很反感，很恶心。两个男人根本就没有未来，所以往后你走你的阳关道，我过我的独木桥。赵云亭，往后就不见了吧。赵云亭的身子晃了晃，像是被我这一句话抽掉了所有的力气。他张了张嘴，想说点什么，最终却什么都没有说出口。本来还在替我庆祝的兄弟们，此时一个个面面相觑，也都笑不出来了。几名嗤笑。是了，您现在可是镇海王，哪里还看得上我们这些土鸡瓦狗？说完扯起赵云亭，转身就走。其他兄弟也陆陆续续放下筷子，面色难看的走了。一时间原本热闹的酒楼忽然就安静下来。看什么看，人家说的够直白了，你孬不孬？楼下街头传来几名恨铁不成钢的声音。我转脸看去，只见赵云亭站在酒楼对面的街头，正仰起脸静静看着我，眼眸中是化不开的委屈。我干脆关上窗户，隔绝了他的视线。或许是真的对我失望透顶。3日后，赵云亭就带着战士们启程回江南，而我和赵云亭闹翻的消息很快就在京城流传开来。听说没有？镇海王和镇海大将军闹翻了，听说这俩人有断袖之癖，好了有几年了。据说是因为镇海王看上了风神俊朗的太子殿下，瞧不上镇海大将军那个黑小子了。嘿，断袖之癖什么的最恶心不过，镇海王什么时候滚出京城？真怕这股风气带坏了我们的孩子。快了，听说秋猎一过就去封地了，在外海呢，可远。嘿，说起来还是第一次听说封地能封到外海去的，可见陛下也没多上心。不过是个舞姬之子，流言蜚语在京城肆意蔓延，我却并不在意。直至秋猎那日，我穿上黑色旗装，默不作声地跟在队伍后面。猎场在城南，路过城南桃林时，想起娘亲匣子里的信纸，我忍不住驻足停留。早已入秋，桃树上光秃秃的，我想象着整片桃林开满桃花时的模样，想象着仅有28年华的娘亲在桃花底下翩然起舞的模样。镇海王在看什么？忽然有一个声音打断了我。我回头望去，只见一身着蓝衣的太子目光沉静地看着我。我下意识地回答：看桃花。呵。太子看着光秃秃的桃树，轻笑。镇海王的境界果然不同凡响。说完便打马走到前头去了。我正欲追上去，桃林中忽然火光冲天，浓烟滚滚，恰巧把前面的队伍困住了。护驾！护驾！可秋日的桃树干枯，树底下铺满了枯叶，火势一起来便很难灭下去。好在队伍并未深入，很快就撤出来了。只是为了避火，陛下和长公主都弃了车辇，互相扶持着逃了出来。而皇后娘娘则是被太子殿下亲自扶出来的。谁干的？可，被火燎焦头发的陛下怒火攻心，对着一众大臣就要发火。我干的。我站在浓烟里，歪着脑袋轻笑着看着他。你……陛下一愣，怒不可遏地瞪着我，正要发作，却忽然浑身一软，跌到地上。不只是他，此时此刻桃林外除了我，没有人能站着。烟里有毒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朕待你不薄，你疯了吗？疯了。是啊，我早就疯了。每日看着娘亲被不同的男人折辱的时候，就已经疯了。皇后娘娘看着我的目光很是复杂。镇海王，你想谋反？我摇摇头，从怀里拿出一个小本子，很认真地看着陛下。陛下还有皇后娘娘、长公主以及太子，你们都不太爱跟我说话，也不太听我讲话。我实在没办法，便只能出此下策，让你们能够乖乖听我讲话。是的，自从进京以来，他们都是一副高高在上的样子。
他们说话我只能听着，每次我想表达都会被打断，好似我根本没有说话的权利。你想讲什么？长公主冷眼看着我，故作镇定地问。我歪着脸看着她笑，讲你娘妖嬷嬷是如何把你和我娘在襁褓中调换，让你成为万千宠爱的公主，而我娘亲却只能在冷宫长大，吃糠咽菜。她面色一白，凶狠道，一派胡言。我却没理她，只是翻开小册子，认真读了起来。我叫阿蛮，今年6岁，今日花小哥哥又到冷宫来教我写字了。可他回去时被月公主推下了水。天啊，现在是冬天，花小哥哥冻病了，已经3个月没来找我了。我偷偷溜出去，想去东宫看看他，却被姚嬷嬷抓回来一顿骂。对了，他是太子伴读。我今年10岁了，我看到姚嬷嬷和月公主偷偷见面，原来我才是真正的公主。我想去揭发他们，可姚嬷嬷对我很好，她是不是有苦衷？天哪，逃出冷宫，看见太子殿下和我长得一模一样。姚嬷嬷把我拎回去，说皇室双胎不吉，如果2个孩子一模一样，有一个必死。所以她用自己的孩子换了我，是牺牲自己的孩子救我，我信了。可是花哥哥不信，他向父皇揭发了真相。父皇见到我之后，封我为阿蛮公主，赐我住在清河殿里。父皇让姚嬷嬷继续照顾我的起居，月公主依旧是公主。比起我，父皇和母后好像更喜欢月公主。太子哥哥也更喜欢月公主，说我死气沉沉的，像一块木头，非常不讨喜。只有花哥哥喜欢我。我再过几日就及笄了，花哥哥准备向父皇求娶我，好开心。完了，父皇给月公主和花哥哥赐婚了，可明明月公主和太子哥哥夜里都偷偷睡一起了呀，他为何还要抢我的花哥哥？太子哥哥也有太子妃了，为什么还要和月公主睡一起呢？搞不懂。花哥哥说要带我私奔，太子哥哥和月公主一直拉着我陪他们下棋，明明以前他们都不稀罕跟我玩。为了脱身，我找小太监买了蒙汗药，明明只是蒙汗药，他们怎么吐血了？我没有投毒，我没有。花哥哥，你相信我的对不对？花哥哥，我被贬为庶人了，我可以去桃林等你了。可是最后，娘亲没有等来他的花哥哥，等来的只有无尽的折辱。这本小册子是我在清河殿主卧的破木床下找到的。娘亲喜欢把重要的东西藏到床底下。那日我走出清河殿时，忽然想起娘亲的这个小习惯，便又绕了回去。果然，在床底下的青砖底下找到了这个小册子。我拿着小册子走到陛下面前。陛下，中毒是你们自导自演的吧？陛下冷哼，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朕陷害自己的妹妹有什么好处？再说，你随便拿个本子出来念念，就想搬弄是非。世人又不是傻子。不承认，没关系。我看着满地的侍卫和大臣们，笑了，从马上解下来一个背包，在陛下和大臣们惊恐的目光中，拿出一件又一件形状残忍的刑具和一些稀奇古怪的药瓶，一边拿一边笑着介绍用法。这个是放血的，这个是剥皮的，这个是掉头发的，这个可以把脚筋完整的剥出来。陛下抖了抖胡子，强作镇定。你马上给朕解药，朕可以念在你的军功上，既往不咎。我没好气地瞥了他一眼，我又不是娘亲，会傻傻的听你们哄骗。说着，我对他神秘一笑。陛下，你知道我什么时候最开心吗？说着，我拿出一个小瓶子，将里面的药粉一点点洒在长公主的脸上。长公主恐慌地摇着头，可她此时浑身无力，根本避不开。啊，什么东西，滚开，滚开啊！我眨眨眼，学着赵云婷那样露着牙花笑。那我最开心的时候，就是抓到敌寇后开始审问的时候。哦，对了，刚刚洒你身上这个，杨正那个人渣最喜欢用了，叫春情散。我轻轻拍拍他的脸，这个你很熟悉啊，不就是16年前你送给杨正的吗？听到春情散3个字，长公主看了眼周围数以千计的侍卫和大臣，以及大臣的家眷们，彻底慌了。不要，求求你，给我解药，我不能在这么多人面前丢了皇家威仪。这个药发作的很快，长公主的脸颊没一会儿
便酡红起来，腰肢像水蛇一样扭动，喘息着朝陛下靠去。陛下哥哥，救救我，我好难受。陛下面色漆黑，却是拼尽全力想要远离他。他冷冷瞪着我，你到底要闹到什么时候？我没理他，盘坐在地上，看着费力去扯自己衣上的长公主，又拿出一瓶药粉，在他面前晃了晃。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是痒痒粉哦。说着，我就朝他身上倒去。他慌乱地摇头，没过多久，就一边摇一边笑。不要哈哈哈，不要哈哈哈，你这个贱种，早知道当初就该杀了独孤蛮那个贱人，哈哈。不过把他贬为庶人，看着他被那些低贱的男人折辱致死，也很让人痛快啊！哈哈哈！还有花孤云那个混蛋，本宫骗他说独孤蛮死了，他居然信了，哈哈哈！他当晚就吊死在了这片桃林里，哈哈哈！凭什么？明明是本宫先遇到他，他凭什么偏偏喜欢那个贱人？我静静看着他，这2样药粉一起下，本来就很少有人能撑住，他会招供是迟早的事。我之前就是靠这2样东西，逼得一名女倭寇招供了东瀛倭岛的位置。长公主像虫子一样在泥地里扭动的样子，着实让在场的大臣和侍卫们吓了一跳，一个个侧过脸去，不敢正视。同时，他们又恐惧不已，害怕我把这2样东西用在他们的妻女身上。那些大臣的家眷此时一个个面色苍白，身躯发抖，俨然是怕极了。我轻笑，我拍了拍长公主的脸，你为什么这么恨我娘？长公主的脸因为在粗粝的地面磨蹭，此时已经渗出血色。她目光恶狠狠又柔腻地瞪着我，恨，当然恨，凭什么她生来就是皇后所出的长公主，而我只是一个贱奴和侍卫偷情生下的贱种？所以我娘是你害的？是你卖给青楼，让杨正买回去的？是。长公主大抵是知道大势已去，倒没有再反驳了。我笑着点点头，残害皇室其罪当诛，可我不想让你死得太痛快。说完，我提着她的衣领，把她扔到了侍卫堆里，朝着那些侍卫们吹了一声口哨，想要活命，就拿出你们最后的力气，好好招呼她。侍卫们面面相觑，很快就因为沾染上长公主身上的粉末，惊动起来。长公主那边的画面渐渐惨不忍睹，陛下的脸也黑到了极致。花满天，这里出事，京兆尹很快就会带着禁卫军赶来。你现在收手还来得及。我摆摆手，没关系，我压根没打算收手，本来就打算替娘报仇后就自我了结的，压根没想活。我说完，就在地上那堆刑具里找出一把10几层的花刀来，在他的脸上比划了起来。陛下，你就是因为这张脸才不想放过娘亲的吧？毕竟皇家最害怕的事就是李代桃僵嘛。你想干什么？他惊恐地瞪着我，身体努力后仰，尽可能避开我手里的花刀，可中了我特意研制的软筋伞，他哪里逃得掉？没干什么，就是看见你这张和娘很像的脸很烦，就像你当初看见娘亲那张脸很烦一样。说完，我便拿着花刀在他脸上划拉起来。啊！陛下惊恐的痛叫声冲天而起，大臣们纷纷哭喊：陛下！镇海王，陛下或许对不起你娘，但是对你不薄啊。是啊，他都不计前嫌，封你为镇海王了。我嗤笑，若我手上无旷世军功，他知道我是谁后，还会封我为镇海王？不过是为了堵悠悠众口而已。入京以来，我每夜都会被死士刺杀，这是全京城都知道，但他却未问一句。为什么？因为那些刺客就是他派来的，他见不得我这张脸。我一边说，一边将陛下的脸划成鱿鱼花。对了，这花刀本就是海边人用来划鱿鱼花的，我看着好用，就收入刑具中了。啊，畜生！陛下捂着脸在地上打滚，很快伤口上全是泥。皇后和太子静静看着这一切，面上并没有一丝害怕。看见我提着一把尖刀走到他们面前时，皇后愣了愣。镇海王，本宫好像没有做对不起你娘的是吧？相反，本宫还把姚嬷嬷送到你面前。我把尖刀扔到她面前，冷笑。那根本不是姚嬷嬷，
真正的姚嬷嬷因为知道亲女儿设计害我娘亲后，就追到扬州，一头撞在扬州知府的府衙前，死了。这事娘亲是知道的。那时杨正还挺喜欢她，带着她出门见客，回府时恰巧看见一个嬷嬷撞死在杨府前，是娘亲给她收的尸。我冷冷看着皇后和太子，把我当刀子使的感觉是不是很爽？你们是不是觉得自己很聪明？呵，我这人做事向来缺德，可没有舍己为人的品德。我踢了踢地上的尖刀，看着皇后的眼神极冷。你既然能折腾出假杨嬷嬷，那当年的事自然全部知道。可你没有阻止，而是坐山观虎斗。念你没有主动伤害我娘亲，所以我不折磨你，你自己了断吧。皇后闭了闭眼，在太子惊慌的目光中，吃力地捡起那把尖刀。回顾往昔，本宫确实有该死的理由，但希望镇海王念在庆功宴上，本宫用病退阻止你说出身世，又让属下通知你有刺客的份上，放过太子吧。太子用力摇头，扑过去，想要夺走他手里的刀。母后，不要，不要，儿臣无用，死不足惜。皇后温柔地看向太子，好好活着。话罢，便一刀抹向脖子。千钧一发之际，远处忽然射来了一块石头，击落皇后手里的刀。我回头一看，京兆尹带着禁卫军，还有本该在江南的赵云亭等人匆匆赶来。花花，别乱来！赵云亭大喊。我苦笑，这混球怎么跟狗皮膏药似的，赶都赶不走。我叹了口气，抓起地上打滚的陛下，还有被侍卫们折磨的尊严全无的长公主，飞快地掠入火光冲天的桃林中。花花不要！身后是那混蛋的哭喊声。我迎着桃林的热浪，止不住心头一涩。傻子，我也心悦你呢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个故事再见。